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鱼儿的频道。那今天我将一步一步的教大家如何从零开始搭建一个 WordPress 网站。那么如果说你一直想要搭建一个 WordPress 网站，并且自己没有任何的基础，怕被里面的各种步骤搞得晕头转向的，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建议你一定要收藏起来一直坚持把它看到最后。这个视频我会带你想要知道的所有的知识。那么看完之后，即使你从来没有搭建过网站你也能拥有一个看起来非常专业且可以立即上线的这样的一个 WordPress 网站。首先我们会先设置的是你的一个虚拟主机并获取一个免费的自定义的域名。接下来呢，我们会安装 WordPress 获取一些免费的高质量的网站模板，并使用简单的拖放式的页面构建器来制定你的网站。那所有的操作都不需要编写任何代码。在开始之前我要提醒大家一点这个也是我们新手可能踩过的一些坑。在这里大家会看到我们的一个 WordPress 它有两个版本一个是 wordpress.com， 一个是 wordpress.org， 它是有两个，实际上是有两个不同的版本。如果说你选错版本，可能会造成很大的损失。虽然说它两个一个是 wordpress.com 一个是 wordpress.org看起来很像，但它的运作方式却截然不同。那么 wordpress.com 呢，是一个付费的托管服务它里面有各种套餐和限制很多好用的功能都需要升级才能使用。而这个 wordpress.org 呢，是免费的开源的 WordPress 软件你可以把它安装在你自己的主机上这样你就可以完全掌控你的主题、你的插件、你的网站。那它里面WordPress 它两个里面的收费情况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在 wordpress.com 的话，它里面一共是有几个套餐。它一直以来变化都不是很大，它有个人版、有高级版、有商务版、有电商版。个人版本每个月呢只需要$5。但是呢，如果说你买的是个人版本你去搭建你的网站，你会发现，如果你想要使用这个 Aster 这样的热门的主题的话，就必须升级到更贵的套餐必须升级到像这样的一些专业的这种商务版的套餐，每月算下来大概是要花$40左右。而如果说你使用的是 word.org 你可以把 WordPress 安装在自己的主机上，这样就能以每月几美金的价格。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这个它这里只需要几美金你就可以使用这种完全相同的工具。所以这里 wordpress.com 呢会设置付费墙和各种限制，但 wordpress.org 呢却恰恰相反，它会让我们能够完全掌握网站的搭建方式，而且最终的价格呢也更实惠这意味着我们唯一需要付费的就是网站的托管，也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主机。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网站的托管。这里呢，我会使用的是 GPT 呢就相当于是我们的一个小助手，有任何问题了你都可以直接去问他。那么平时你建站的过程当中呢，你会遇到一些问题那你可以直接截图那么 GPT 呢，它也是有一个识图的功能。在这儿，如果说你还没有 GPT， 或者说你想要把你的 GPT 呢升级成一个 Plus 大家可以在我视频下方的描述栏有一个 GPT 的一个代充的一个链接你也可以直接去购买 GPT 的一个独立会员有了它之后呢，可以帮我们节省很多的一些时间可以帮我们写文案、写脚本写一些标签关键词这里如果说你从来没有搭建过网站那么你可能听到这个托管听起来就比较陌生，或者说呢感觉上有点难，但实际上非常的简单托管呢就相当于是租用服务器上的空间。那么什么是网站的托管？那我们可以看一下 GPT。那网站的托管呢，就是把你的网站文件放在一台24小时联网运行的一个服务器上面，让别人通过域名随时访问。那它的核心呢，就是第一，存放内容。那么我们建站首先有图片、有代码、有数据库我们有的可能网站里面还有视频。比如说我们举例可以看一下这个网站里面，那首先它这里面网站里面有文字、有图片看一下有图片，有所有的这些内容呢，它都是需要有一个地方可以存放的如果说没有存放的话，那么你这个可能今天能看到，明天就已经没有了。所以这里呢，我们需要有一个储存它的一个主机。所以一句话理解呢，网站就相当于是
我们的房子托管了你租的那块地和电力系统啊，你修房子你必须要有地皮哈，那你需要去租个地。服务器呢，它是全天候24小时全天候在线啊，这样呢，世界各地的人呢，他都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域名来访问到你的网站。Wordpress 本身就是一个免费的软件啊，但是呢，它需要有一个家，而托管服务正是为此而生。现在市面上的一些主机提供商很多哈，比如说 Hostinger 啦，又比如说 Dagon。那么我们也可以直接问 GPT 好用实惠的托管提供商有哪些啊？比如说我刚才所说的这个Hostinger。那么这里它给我们提供了好几个啊。首先一个预算最低的就是这个，那么这个 Mingip 和这个 Hostinger。这里呢，小鱼儿的很多网站都是搭建在这个 Hostinger 上面的啊，它的性价比很高，非常适合新手啊，它简单易用，价格也实惠啊，特别适合新手，所以我推荐大家使用这个 Hostinger 托管提供商也是我们所说的主机。接下来呢，这里我们就来到了 Hostinger 的首页在这里我会把 Hostinger 的相关链接放在视频下方的描述栏和置顶评论区大家可以打开这个链接呢，跟着我一起来看一下。那么我们可以看到 Hostinger 的首页这里就写的有今天就以85折来上线你的网站，你通过我视频下方的链接呢来购买呢，就可以享受到这个优惠。那在线搭建托管和发展每月仅需1.99美元，并且呢它还有一个使用过程当中不满意30天内呢还可以退款。这里英文不好的朋友可以直接这里我们可以把它点击右上角，把语言给它切换成中文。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都有哪些套餐我们鼠标来到左上角，这里有一个定价，点击进来。好，我们往下拉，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30天的退款保障并且呢24小时全天候支持，30天内呢可以随时取消。那在右下角这里呢，它还有一个中文客服。接下来你可以看到3个套餐，第一个是高级版这个是商务版，这个是云创业版。首先第一个就不建议大家使用因为它里面是每周备份可以看到我们做网站随时随地可能会有被黑客攻击的一个危险那么我们需要的是一个每日备份所以第一个我就不建议大家。那我们可以选择第2个或者第3个。中间这一个是大家使用的更多的因为它价格非常的实惠它提供丰富的一个一个服务，比如说它里面最多可以搭建50个网站有50GB 的一个 NVMe 的一个储存。如果说你购买1年以上还可以使用1年的免费域名这个非常适合大多数 Wordpress 网站。如果说你是做电商的你想要求更高，你想要这种独立的 IP 它这里是独立 IP 你的网站会更稳定。如果说在你资金充足的情况下，你可以考虑它的云托管套餐。如果你以后需要更多或者更少的服务呢，你可以随时去升级或者降级你的套餐。好，在这里我这儿就选择这里第3个套餐，选择套餐。好，接下来呢，我们要选择的是它的计费的一个周期，默认这里是48个月。48个月其实这样可以节省更多的费用可以看到节省了7344。当然你也可以更改为点击这个下划线可以更改成12个月，或者说24个月。这里提醒大家其实我们建站不是建3-5个月，那么网站是搭建的越久，那你的自然流量呢才会慢慢的有后期才会你的网站才会被谷歌收录所以我们建议大家至少选择1年，或者说2年，或者说48个月。选择1年以上呢，它也是可以为你免费提供1年的一个域名。第2年的话，域名的话你直接付费就可以了。好，接下来呢，你想要一个什么样的域名你可以在这里面去进行搜索。比如说我这里输入一个小鱼儿你可以看到它这里就有IO 小鱼儿 AI 可以看到其实小鱼儿.com 这个已经被占用了。选好域名之后，它默认的期限是2年当然你可以去把它更改成1年。接下来呢，我们就点下一步继续。当然这里哪怕你选48个月也没有关系它有一个30天的退款保障。我们点下一步继续。
好，这里你需要啊，如果说你还没有注册的情况下，你需要在这里来注册一个账号。有账号的就直接登录，没有账号的就选择这里来用你的邮箱密码来进行注册。这里我就直接登录。接下来可以看到这里呢是 Hostinger 的一个账单地址和付款信息，待会我们来填写一下。填写好后可以看到在左边这里可以看到48个月的套餐呢，它是这里是人民币2400多块钱每日备份是免费的。还额外赠送了3个月，它也是免费的。域名1年的使用权是免费的域名的一个隐私保护也是免费的最后呢只需要2495对，选好之后我们可以直接点继续。接下来呢选择一种付款方式你可以选择这里有 PayPal 付款你也可以选择国内的小伙伴可以选择这里支付宝付款也是可以的直接点击这里提交付款。好，接下来呢它这边有个订单摘要，你可以看一下当然这里他已经把它兑换成美元，不过也没有关系，你直接去付就可以了。付的同时呢它会自动把它转换成人民币付出这里直接点继续。好，接下来拿出你的手机去进行扫码支付。接下来你就直接从 Hostinger 的首页登录进来，登录到 Hostinger 的一个后台，我们选左侧这里有个网站，这里我们可以进行网站的迁移也可以选择这里添加网站。你之前有，如果说后期的话你用了一段时间这个 Hostinger 主机，那么你之前搭建的所有网站在这边都能看到你可以在这里来比如说连接域名比如说删除了都没有问题。这儿比如说我们点击这里添加网站，这儿我们就选择 WordPress 灵活建站。好，接下来这步就是创建 WordPress 的账户的登录信息这里我们直接默认情况下这个就是你的 Hostinger 账户的信息，我们这里就保留默认的设置，我们点击下一步。好，接下来呢你需要确认 WordPress 你是想要用 AI 建站还是用预设的这个网站去搭建，这两个我们都不用，我们直接点创建空白网站。那接下来这里需要输入域名这里需要输入域名。如果说你购买1年以上已经在前面填写了你的域名，那么在这儿它是直接可以跳出来的。域名你已经注册好了，这儿你就可以直接填写。好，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点击来安装 WordPress。那这儿简单说一下，如果说你注册域名的时候呢，它会给你的邮箱或者给你的手机号来发手机号进行验证你需要去输入一下验证码。完成之后呢，那域名就注册成功了。这里呢我们正在安装 WordPress大概呢需要等待个2-3分钟。这里呢我已经把所有用到的一些好用的相关工具放在视频下方的描述栏，有需要的伙伴可以直接打开描述栏去找到对应的工具。那有朋友呢想要更简单用 AI 建站呢，那么你可以直接来看我的上一期视频直接用 AI 去建站。 OK， 这里的 WordPress 就已经安装成功了。接下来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进入到的是 Hostinger 的这个控制面板你首先会注意到你的域名，可以看到你的域名你的托管套餐已经激活。那有的呢可能你的域名需要电子邮箱验证才能注册，如果说在这里有提醒，那么请检查你注册 Hostinger 时使用的邮箱，找到标题为验证你的邮箱地址，来使用你的域名的这个邮件，打开该邮件呢来验证邮箱。验证好之后呢，你就可以使用你的域名了。接下来呢，这里是 Hostinger 的这个仪表盘，我们把它切换成 WordPress 的一个仪表盘。我们鼠标回到左边，点这里仪表盘。好，那我们来到的这里就是 WordPress 的这个仪表盘。那么这里面可以看到有一些相关的内容我们为了让我们后台更干净速度更快不要让这些广告来拉慢我们的速度，我们可以点击这上面右上角有个显示选项，这些勾呢我们全部给它取消。好，点击显示选项，可以看到这样呢我们后台就变得比较的干净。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将进入到安装主题和插件并加载网站的模板。但是在这个之前呢，我们需要快速了解一下我们来看一下 我们来看一下 WordPress 的一个控制面板。那么注册 Hostinger 后呢，实际上你会获得2个不同的 WordPress 的控制面板这个是 Hostinger WordPress 的一个控制面板，上面你可以看到它里面的一些你的域名和你的托管套餐。
那这里如果说你想要配置或是域名或者主题方案的任何内容呢，你可以在这里进行。但如果说你想要访问有关 WordPress 网站的信息呢，我们必须回到左侧，回到这个仪表盘啊，这里将是这个 WordPress 主题的一个仪表盘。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安装主题。鼠标回到左边，这里找到这儿有一个外观，我们在这里选择安装主题。默认情况下可以看到这儿，它已经帮我们安装了一个主题。但是呢，目前呢，我们要把它切换到另外一个名为 ASTRA 的这样的一个主题。那这个主题呢，它是最适合新手使用的主题之一啊，它提供了一个免费的模板库。等会儿呢，后面呢，我们会用到这些模板来定制我们的一个网站啊，它对新手是非常友好的，几乎能够适用于所有的类型。这个主题啊，它也非常适合新手哈，是新手的一个使用的主题之一啊。它提供了一个免费的模板库，那么我们稍后会用到这些模板来定制我们的网站啊。它对新手非常友好，几乎所有的类型的一些 WordPress 网站都要获取该主题。那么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这儿有个安装这个主题。好，接下来呢，我们就点击启用这个主题。启用之后，接下来你可以看到，那么我们使用到的就是这个 ASTRA 的这个主题。好，接下来呢，我们再把这个屏幕呢给它切换到插件的左侧的插件，鼠标回到左侧，这里有一个插件。插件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在默认情况下，这里面它有帮我们安装一些插件。这是预装的许多的插件，为了确保等会儿在视频中的一些模板插件能够正常的工作，所以我们有的需要把它先停用这些不用的了，我们也可以把它删除比如说这些这个缓存插件先留着，这些不需要的我们就勾选上，点击批量操作，点击禁用。好，接下来呢，我们再点击删除，点击应用，点一个确定，我们把它全部给它删除掉。我们要把这些不用的插件全部给它删除。这些插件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手机上面的应用程序。这类的插件有很多有成千上万，它的各个用途都不相同。因此，如果说你想要在这个网站上添加任何的功能那你可以在这个插件中心安装一些你要用得着的一些插件。这里删除好之后，接下来我们可以去添加一个新插件。我们点击左边这儿有一个插件，我们点到这里的一个插件页面，在顶上这儿在左上角这儿有个安装插件。这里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很多这种实用的一些插件你可以把它们想象成手机上的一些应用程序。这类的插件是成千上万用途各不相同。因此呢，如果说你想要在网站上添加任何的功能，那么你都可以来研究一下这些工具的一个用途你很可能就会找到一个可以帮助你的插件。那在这里面你需要什么插件，你就安装什么插件。可以看到它这个热门插件里面很多这里面各种各样的功能都能实现。那么在本视频中呢，我们要寻找一个特定的插件来帮助我们构建网站。我们在这儿来搜索，那么我们在这里搜索这个 Starter。好，接下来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插件。那这个插件呢，它能帮助我们访问到我们前面提到的免费的一些高质量的模板。好，这里我们直接点击一个立即安装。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点一个启用。好，接下来呢，你会进入到这个入门模板的一个引导页面。那么英文不好的朋友可以在这里像我一样安装一个沉浸式翻译。好，接下来它会让你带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入门模板的一个引导页面首先我们直接点击让我们开始吧。那么这里有一个是需要让我们去选它的一个页面构建器如果在这里它没有出现，那么我们先点返回点退出引导设置。好，我们回到这边，找到这里设置，打开设置我们鼠标往下拉这里有一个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禁用入门模板的这样的一个设置在有的情况下它会自动打开这里呢，如果说它已经开启了，我们要把它关闭，一定要确保这个设置没被选中我们就点击这里保存更改。好，接下来我们再次转到这里插件。好，这里呢我们点击这里插件，点开始使用。接下来可以看到我们就进入到这里它的一些入门的模板库如果说你要寻找一些
有想要的一些模板，那么你可以直接在这个上面搜索框里面去进行搜索。这儿呢，它也有提供了一些预设的一些模板的一些列表。那你是做什么类型的哈？你想要什么样的模板哈？你可以花时间来看一下啊，这上面它的一些给出的一些列表。你也可以呢直接滚动浏览首页哈，找到你感兴趣的一些模板。那么你可以看到任何模板它上面呢它都会，那么你可以看到有的模板它上面啊会带有一些高级的一些标签。你可以看到它里面有免费的模板，有付费的模板。如果说它上面有显示黄色的，那证明它是需要付费的啊。那付费的模板啊，建议大家就不要使用。我们可以选择一些免费的模板，像这个呢，可以看到哈，这里有显示这种啊，它就是需要付费的。这里可以找到你喜欢的模板哈，基本上大部分的可以看到都是属于免费的啊。看你是做哪种类型的哈，比如说你是做这种电商啦，或者说你是做这种旅行啦，你可以看一下。我比较喜欢这种自然风光，那我们就直接点击它。那接下来你可以看到在模板的右边哈，我们可以实时的浏览模板的一个效果啊，我们可以从头到尾的来预览一下这个模板。如果要继续的话，这儿我们就直接点击左下角的继续。那么还有在这儿啊，在左侧这里呢，你还可以上传你的网站的一个 logo 啊，你也可以在这里选择字体啊，这里面相关的字体，包括色彩的一个搭配哈，这里面你都可以来选择。选好之后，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点击一个继续。那接下来这里它是问你是否需要它上面的这些功能啊，我们真正需要的呢，就是一个页面构建器和联系表单。这儿呢，它会默认的帮我们选择这里 SEO 的一个搜索曝光。目前我个人觉得目前是不需要，我们再把这个勾给它去掉。我们需要的就是这个页面构建器和联系表单啊，它已经帮我们选上了。好，我们直接点击下面的一个继续啊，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点击这里提交并建设我的网站。好，这个时候可以看到啊，它正在帮我们建设我们的网站，稍微耐心的等待一下。那么可以看到它这里完成的一个百分比啊，正在安装所需的主题，还有啊正在导入页面菜单，速度非常的快，已经完成到90%了。OK， 看了啊，仅需花了32秒就已经网站就已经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只需要点击这里查看你的网站啊，它就直接带你来到我们网站的页面啊，我们直接点击鼠标中间的滚动键啊，查看所有的内容。你也可以访问上面的顶部的一些预设模板啊，它这里面还有一些啊其他的页面看一下啊。那么这里 Aster 的一个主题呢，我们就已经安装好了，包括里面的页面构建器这些呢，已经设置完毕了，并且已经为我们导入了模板哈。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的网站初步已经形成了哈，接下来要进入到我们的下一步哈，我们将要来自定义一下我们的网站，要编辑我们网站的内容。鼠标往上拉，我们回到顶部，这里有一个左上角，我们在顶上这里找到 Elementor 的编辑器哈。如果说这里没有 Elementor 编辑器的话，接下来呢，我们要返回到我们的 WordPress 的后台，找到插件，选择这里有个安装插件，那我们要来安装一下Elementor 的这个插件，点击搜索。这里在选的过程当中呢，大家不要选错哈，可以看到它下面的作者 Elementor 啊，这些不是 Elementor， 这些也不是 Elementor 哈，下面这些都不是，我们就直接选第一个，点立即安装。安装好之后，我们点一个启用。好，接下来我们再次来到这个页面，这里有一个，我们鼠标来到顶上，这里有个编辑页面，直接点击进去。进来之后呢，这里可以看到我们安装了 Elementor 的插件呢，那么我们这儿就可以使用 Elementor 来进行编辑哈，点击使用 Elementor 编辑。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到了 Elementor 的一个页面构建器啊，这儿呢，我们直接把它这里点击这个叉给它关掉。接下来在更改这个页面之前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网站和页面的结构。那在右侧这里可以看到，这里呢，我们把这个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容器啊。你会看到这里有个结构，如果说你没有看到这个结构的话，你可以点击点击一下，它就会出现这个容器。你也可以随时把它关掉哈，点一下这个结构就关掉，点一下它就会出来。如果说你当前页面呢，它有几个可以看，我们这里这个容器里面哈，它就有一个文本编辑器，一个容器里面呢，它有一个里面还有一个小的容器。那么我们可以把它当成网站上的不同的区域
这个容器里面哈，它包含文本编辑器，也包含图片。那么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大区域里面的一个中间里面有哪些小的区域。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点这个容器。那目前呢，这儿呢它里面只有图片。那我们再看一下左边这里呢是当你点了这个容器的时候呢，这边它就会显示这个容器里面的内容，比如说图片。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它里面的样式它的排版啦，它的间距这些包括文本的颜色、链接的颜色，这样我们都是可以改的。那这里还有个高级设置在外面的外句还有内句这些呢，我们也可以对它进行更改。那如果说我想在这儿添加一个标题，也很简单我们再回到左上角，这里有个添加元素这里有一个标题，我们直接可以把它拖拽过来放在这个粉色的下面可以看到这里就有一个标题。这里比如说我们输入一下欢迎光临欢迎光临雪山这里你可以看到它这儿，我们还可以通过这里把字体的给它变大给它改成 H1 或者 H2 而变大。样式这里呢，我们还可以给它，我们可以让它居中。那文本的颜色这里我们还可以给它改一下它的颜色，比如说给它改成黑色，或者说给它改成红色的或者这种绿色的。我们要加其他的也是同样可以点击这个添加元素。那我们还可以在这里添加一个文本编辑器这儿直接可以把它拖拽过来当它出现粉色的时候呢，我们就选择放手。好，在这里呢，我们还可以给它来一段雪山的一个基础的介绍给它来一个简单的介绍。你可以在这里直接输入也可以在这边来输入，也是可以的。那不要的情况下呢，我们也可以在这边文本编辑器这儿我们也可以直接 Ctrl 加 Z。那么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边呢，可以看到这里，你也可以选择给它隐藏。那这样呢，关闭这个眼睛，就这里就直接隐藏了。你要把这个眼睛点开，那么它又出现了不要的情况你可以直接隐藏你还可以点击它的右键，可以看到点右键这里有个删除。这里面你可以添标题添加文本，也可以添加图像，还可以添加视频也可以添加按钮。比如说我想在这个下面添一个文本编辑器来一段简单的介绍，我这儿截一个图在这里截一个图，把这个可以先关掉。接下来用到的就是 GPT 我们把这个截图发给他。我在搭建网站，给我根据图片给我一段简单的介绍。可以看到这儿它就直接帮我们写好了，所以大家一定要有这个 GPT 没有 GPT 可以在视频下方的描述栏去购买一个 GPT 的成品账号。好，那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把它粘贴到这边这里给它来一段简单的介绍。字体如果说你觉得太小，可以这里有一个排版，字体的大小可以再调一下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这里字体的粗细也是可以的你要粗一点也是可以的。那么行高这儿也是可以调的你要让它稍微高一点OK， 这样调整一下。好，接下来呢，我们来更改这个图片当你点到它的时候呢，可以看到这里会出现一个笔，我们点一下这个笔接下来我们到这边来编辑它这里所有的图片可以看到这儿有，比如说这个图片我不喜欢，我们可以把这个图片给它移除。那我也可以同时在这里找这个，我在这里重新来加一个图片，拖拽一个图片进来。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这里选择图像我们从这个媒体库里面可以看一下它这里面有相关的一些图像，比如说这个我们直接点击选择。好，可以看到那这张图片呢就上传进来了。那你可以对每一个风景在中间添加一个标题，或者添加一个文本去进行一个介绍。如果说你还有其他的页面呢，你可以直接点击这里再去编辑其他的页面。那如果说目前呢，这是电脑端的一个样子，我们可以看一下平板端。平板端可以看一下它的字体有没有显示的怎么样，大小怎么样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就不用改，有问题你也可以来修改一下它的尺寸这些这是手机端。基本上看一下在手机端如果说觉得这个字体有点大的话在样式这里可以把字体给它排版这里给调小一点。那如果说我们想要在这里添加一个页面我们就点击这里首页，在这儿新增页面，点击保存并离开。好，接下来你也可以通过拖拽的方式来把这个页面搭建起来这里有标题有图像。那么同时你也可以使用它里面的一些现成的模板，比如说这里我们刚才装的这个主题的模板，直接点击进来
啊，这些模板啊，这种带有这种皇冠的呢，收费的，我们可以用一些免费的哈，这种皇冠是收费的。这个是整个页面，那么我想要的只是某一个区块怎么办？我们就点击啊，这里面呢它就是一些小的区块，看一下啊。那或者说你想要增加一个页面的话，就直接点击增加。比如说这儿啊，我们就增加这个页面。进来之后可以看到它这里面也是有几个啊，这个是首页，这个是联系我们啊，这个是联系我们的页面。那比如说我们安装一个啊这个页面，接下来我们导入模板。那么可以看到这里面这个模板，我们就直接把它导入进来了。那你可以对这个里面进行编辑哈，可以比如说这个文字的话，你可以改啊，这文字可以这里到右边这里改，联系我们。下面这些同样哈，这些文字、这些图片哈，这边你都可以来选择替换啊，这里面文字都可以来更改，图片都可以进行替换。看一下书。那么在上下之间呢，比如说我要在这儿添加容器哈，这里你可以直接啊，我想在这里添加一个区块啊，这里有个加号，点一下。好，这里我们再来选一个啊，这儿我们选择一个区块，点击这边是区块啊，比如说我要点一个，这儿点击直接导入啊，可以看到这儿它就直接给我们加了一个区块进来啊。当然这个里面内容你可以去改哈，把图片可以给它替换。比如说给它换成一个风景的啊，这个也是一样啊，这个图片可以直接替换，文字也是可以改的哈。你想添加区块的情况，你可以直接去导入现成的。改好之后，这里我们就可以直接这里哈联系我们啊，这个下面呢，比如说我想在这里给联系我们添加一个链接哈，那你可以把链接输入到这个里面。当有人点到这里的时候，它就会直接跳转到联系我们的一个页面。啊，这里你可以在这里输入一个联系我们的页面。好，这里链接加进来哈，当有人点的时候，它会直接跳转啊，你可以放上你相应的一个链接。好了之后，我们这儿就可以直接点击这里一个发布。接下来我们可以点击左上角，点击啊退回到 WordPress， 点击这个 W 左边，点击离开。好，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这儿啊在左上角这里点击一个查看站点啊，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站点。接下来呢，我们点击顶部这里有一个自定义，直接点击进来。那现在呢 ，WordPress 的主题啊，到了这个 WordPress 的一个主题的一个设置界面，我们来学习怎么样去更换主菜单。首先，我们点击左边的这里有一个菜单，那么这里有两个页面。那比如说我们这里创建新菜单，菜单名字，比如说这儿叫做首页啊，它是主菜单，勾选一下。那我们可以看下一个页面看一下啊，在这里我们当前可以看到它这里有这几个菜单名称啊，这里你可以直接添加项目啊，你可以在里面来添加文章，也可以添加分类目录，比如说添加一个文章啊，你可以对这个菜单进行一个编辑。这里还有一个全局哈，可以看字体的一个样式哈，你想要用哪种字体啊，用字体的这种哪种字体的大小，这里你都可以来看一下啊。那么这个还有字体的颜色哈，你也可以统一在这里啊。你的整个全局的调色板，那么这里用哪几种颜色好，这里都可以看一下。比如说主题是什么颜色，强调色是什么，链接是什么颜色哈，这些都可以更改。还有啊，我们的页眉这下面也是啊。如果说它下面是有放一个 logo， 我们页眉的这里这个可以看到这儿是有一个 logo 啊，这个 logo 我们可以点一下它啊，这里可以看到这里。点它之后呢，那这个 logo 呢，我们去换一下哈，这里更改 logo， 这儿呢我上传一个 logo 啊，我直接把这个 logo 选择啊，它这里会裁剪，可以看一下，这里进行裁剪一下，点裁剪啊，可以看到这儿我的一个 logo 呢就替换了。那 logo 的这里啊，宽度这些啊，这儿是可以调整的，可以看一下。这边是一个按钮，这里我们也可以点这个笔啊，这个按钮你可以看这儿，比如说你也可以给它改成联系我们，好，那给它改成联系我们，你可以在这里添加链接。改好之后呢，那这儿就直接点击一个发布，点左边这个箭头返回。接下来页角这里，当然你也可以啊去改一下这个页角，你可以去换成你自己的 logo。占领标识这里你可以选择占领标识，比如说就用它啊，我们这儿可以直接跳过裁剪，点击一个发布。那这个占领标识是在这个上面啊，可以看到你点你在网站的时候，这个上面会出现一个 logo， 就像这个 purse 一样，它会有个 W 的 logo 啊，就像油管一样，它会有一个这种红色的播放的 logo
菜单这里还有一个小工具哈，但这里面你也可以来看一下有需要更改的，还有主页的一个设置。修改之后记着呢，这里要点一个已发布。菜单这里哈，你有几个页面，那么你就创建几个菜单。然后这我们点这个叉它会直接跳转到这个首页。可以看到我们的 logo 我们这里改的联系我们。后面如果说你想更改当前页面的一些你可以来点这个自定义去进行更改。你要想更改里面的相关的内容那你就点这个使用 Elementor 去更改。基本上当你把这里面所有的改好之后你的网站呢基本上就可以完全自定义并上线了。那我们搭建这个网站的步骤呢，第一呢，需要我们去购买一个主题，需要去购买我们一个搭建网站的一个主机提供商我们所谓的一个托管，先购买，去注册域名去安装 WordPress， 设置主题和插件，以及根据你的内容去修改模板，去定制设计。那么大家在这里去购买 Hostinger 的主机的时候呢，记得一定要使用我视频下方的一个链接使用我视频下方的第一个链接呢，可以获取到一个优惠价格它有的时候优惠活动会有所变化。那这里如果说你对用 AI 建站感兴趣呢，朋友们可以看我上一期的视频。今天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有任何问题呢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们下期视频再见。